秃头就不是人的，秃头也是人，好不好？秃头为什么不算人？那个啊，它皮可以做软木塞，还是整的枝干？皮啊，所以它把皮捣碎以后再做软木塞啦。皮捣碎，这样粘胶把它粘起来，对不对？没有力了呀！就是斜坡太斜了，车车顶不住。这还是人，不能打我，不能打我，来。